真人版的吃鸡电影，面对强势的掠夺者，弱势女主怎么幸存下来？一部韩国人性电影《末日飞船》。故事开始，一艘由军舰改造的游轮上，上面乘坐着形形色色的人。大漂亮和男友倒霉哥就在这艘游轮上，他们想在结婚前来一场浪漫的旅行。船上还有即将参选总统的议员面善书和他的儿子狗蛋，也有在社会上混的流氓头子刀疤男，以及在夜店工作的几个小姐姐和其他一些普通的民众。趋炎附势刀疤男看见议员面善书，立马像哈巴狗那样舔了过去，主动当起了面善书的贴身保镖。在这艘游轮上还有一个老头白发叔，他没事就喜欢收集游轮上的泥土，也不知道这老头是什么癖好。好奇的大漂亮上来询问白发叔，但是白发叔只是诡异的一笑。到了吃午饭的时候，面善叔和狗蛋自然被当成贵宾，船长为他们提供了丰厚的食物。其他人看见后开始议论纷纷，为什么一样的票价待遇就不一样？带着疑惑，倒霉哥出头询问船长，因为有人出头，其他人也开始质问。为了给民众留下好印象，面善叔站了出来，表示接受批评，愿意和大伙一样一视同仁。很快，夜幕降临，时间来到晚上，游轮也已经行驶到了公海。在无人监管的前提下，人们开始肆意妄为，夜店小姐姐也开始出来工作了。出来偷鸡的面善叔默默看着下面的大漂亮，一旁的刀疤男秒懂面善叔的意思。随后，一群混混就来到大漂亮的房间，把倒霉哥结果后扔进了海里。刀疤男对大漂亮伸出魔爪后，把她抬进了面善叔的房间。人面兽心的面善叔对大漂亮做出了龌龊的事情，这一幕刚好被壮男的狗蛋看见。本以为狗蛋和他的老爸不一样，可是面对衣冠不整的大漂亮，狗蛋也做出了丧尽天良的事。从房间出来，大漂亮感觉痛不欲生，得知男友被害后想一走了之，却被一直不说话的白发叔救下。时间来到第二天，大伙发现游轮诡异地悬浮在半空，这就意味着食物很快面临短缺。站在船头的白发叔默默看着下面慌乱的人们，大漂亮看着淡定的白发叔，似乎他知道什么。于是他来到白发叔的船舱，发现他不仅收集泥土来种植物，省下来的鸡蛋也孵化出了小鸡。难道白发叔早就知道会发生这一切？大漂亮试图从白发叔那得到信息，但是白发叔依旧默默不语。另一边，知道食物的不足，大伙开始抢夺仓库里的物资。面善叔也肯定知道这个道理，所以凭借手里的武器垄断了船上的所有食物。刀疤男他们也借此上位，控制了游轮，每天只分一个饭团给普通的民众，自己却在豪华包间吃了大餐。而白发叔这边也在不停地种植作物。时间流逝，游轮上的食物越来越少，面善叔他们干脆就不提供食物了，也就几个夜店的小姐姐凭借特殊的工作换来少量的食物。另一边，大漂亮突然感觉恶心，没错，她已经怀孕了。感到绝望，大漂亮想打掉这个孩子，白发叔却告诉她，也许这个孩子是他和倒霉哥的。得知实情的狗蛋送来的食物，因为有可能孩子是他和大漂亮的。为了孩子，大漂亮选择了进食。时间久了，比起面善叔的暴力统治，饥饿让普通的民众开始反抗。很快，双方就扭打在了一起。不过，面善叔也不是什么软柿子，一枪就让现场陷入了宁静，让所有人都明白了什么叫做一枪在手，天下我有。船长意识到，再不有所行动，下一个倒下的就是他们了。于是，他们把食物偷偷转移了。另一边，为了防止再次暴动，面善叔骗大伙可以去仓库领食物，然后往里面扔了一个手雷，结果了大部分过来领食物的民众，剩下残留的幸存者也被逐个消灭。面对惨无人道的面善叔，船长一不做二不休，准备烧掉所有的食物。虽然最后被面善叔击毙，也点燃了剩下的物资。白发叔则利用人们的尸体当做肥料，继续忙着作物的种植工作。小鸡也变成了可以下蛋的母鸡，因为没有了利益关系，面善叔和刀疤男的主仆关系也破裂了。刀疤男结果了高高在上的面善叔，在扭打的过程中，大漂亮结果了刀疤男。就这样，整个游轮就剩下了白发叔、大漂亮和狗蛋三个人。在没有食物的情况下，他们只能吃人肉。当船上的尸体都腐烂了，白发叔割下自己的肉给他们吃。不管怎么样，白发叔决定不会让他们进船舱了。就这样，白发叔也消失在了游轮上。因为饥饿，狗蛋打起了母鸡的主意，但是大漂亮一直相信白发叔的做法，趁狗蛋不注意，用斧头结果了狗蛋。因为他知道这一切都是为了肚子里的孩子。
时间流逝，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一声惨叫声传来，大漂亮生下了一个男孩。几年过去了，船上已经被植物覆盖，小鸡也不知道传了多少代。大漂亮和孩子在这里可以自给自足。小男孩在玩耍的时候捡到一把手枪，大漂亮看见后不禁后背发凉。画面一转，天空中漂浮着一个小岛，小男孩已经长大成人，面对岛上唯一的一个女性，男孩把手放在了对方的腿上，惊慌的大漂亮赶紧往森林深处奔跑，而男孩却在后面穷追不舍。这是一部反映人性的电影，白发叔好比就是大自然，在无私地发挥着自己的价值，但是贪婪的人类却无条件的索取，根本不给自己留一条后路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关注点赞，我是耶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